的名字叫你想我吗？很期待诺、no、版的上线跟大家见面。比较突出的是个人的风格。嗯嗯、这张专辑大家都知道叫 Keep On Love，包括了歌词，包括了选曲，包括了 MV 拍摄，都很贴合 Keep On Love 这一点。嗯嗯、其实它都是有整个概念在里面说你意 成熟版型，然后小,小性感。那我今天穿的不那么少，料子那么少。我个人会比较喜欢什么？我觉得不 OK，我不喜欢暴露。因为我觉得 OK 啊，嗯、就是这样、啊，然后其实是 OK 的，我觉得是 OK 的。就是被他的那个这个动作惊艳，你知道吧？<music> 可以这么帅、啊！最后、嗯，嗯嗯嗯、最后，最后，最后，最后的一次拍摄。说你意今天要感谢帮助我们筹备这个 MV 的所有人的的辛苦付出嘛。 这张专辑其实真的是我们，其实真的蛮有诚意的一张专辑。对，能让大家看到更多的这种类型。希望你们。 去欣赏。觉得这首叫《我想我》<有>，拜拜。你想我吗？这 <laughs> 看你想我吗？宝叔，我想说，我想你吗？其实说你想我吗？我问你。希望你们也以继续支持我们，嗯、<分>继续粉粉我们的人呢，就继续、嗯、可以安利一下身边的朋友，也粉一下我们。嗯、哎，兄弟很实在啊，对吧？所以就多多支持，拜拜，再见。再见